找不到同样的世界，找不到同样的地点，找不到的感觉，会不会再出现那一张熟悉的笑脸，淹没在人群里面，一转眼已经消失在眼前，也许不在我的身边，也许离开我的视线，一瞬间的感觉，会不会有改变？多么想再多看一眼，把所有错过的从前的画面用心体会再一遍。我的心不流泪，我只怕后悔，已经是谁的照片，不能再连接从前。我的心不流泪，我只怕心碎，想要忘记的感觉又回到我的身边，说再见。